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冬天也正是养肺的好时期，冬季天气干燥，也给我们的身体带来了挑战，尤其是肺部容易因为干燥而出现不适。在中医的理论中，白色食物与肺相应，具有非常好的润肺、清热、生津的功效，也是冬季养肺的理想选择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款养肺效果非常显著的养肺汤，能够帮助我们在这个干燥的季节里守护好肺部的健康，让我们在享受美味的同时，还能够滋养我们的肺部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半个苹果。很多人都知道秋冬季养肺要多吃梨，因为梨有润肺、润喉、止咳的作用。但是中医认为，苹果它比梨更管用，而且一年四季都是应季的水果。苹果在我们全年都可以买得到，而且吃苹果好处非常多，糖分不高，不怕血糖高。苹果口味酸甜，进食后可以分唾液，有助于缓解口渴症状，还可以促进消化，增进食欲。而且苹果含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， 可以延缓衰老、美容养颜。我们冬天不要直接吃苹果，把苹果煮一煮，能够有效地清除我们肺部的毒素和病菌等等。苹果它富含各种微量元素和维生素，能够改善肺部供氧能力，适合肺热、肺阴虚和肺燥的人去食用。苹果中的维生素 C 和抗氧化剂，这些成分还可以增强免疫系统，提高身体对疾病的抵抗力，能够减少感染病菌的机会。这样吃苹果还能够改善呼吸系统的健康，可以帮助我们清除呼吸道中有害物质，并提高肺功能。所以在天气多变的季节，我们要多吃一些苹果。苹果不需要去皮，我们只需要一小块，先把果核去除，然后切成像这样的块状就可以啦。接着准备一小节的黑甘蔗。甘蔗它是个保障食材，对我们的肺部健康有一定的益处。甘蔗水被誉为秋冬季节的养生佳品，这可不是没有道理的。甘蔗本身含有丰富的水分和多种氨基酸，这些成分在煮的过程中更容易被人体吸收。在干燥的季节里，喝上一杯甘蔗水，就像在给我们身体注入一股清流，这种滋润与舒适的感觉，立刻就能让人心旷神怡，口渴难耐的问题也随之烟消云散。甘蔗最大的功效，那就是滋阴润肺啦。甘蔗本身性质寒凉，入肺经，煮水后寒凉性质得到一定程度的调节，但依然保留着清热润肺的作用。在秋冬季，天气很干燥，人们容易出现口干舌燥、皮肤紧绷等症状。一杯甘蔗水能及时补充身体内的津液，缓解这些不适症。甘蔗水丰富的成分能够滋养我们的肺部，增强肺部功能和抵抗能力，从而有效地达到润肺、养肺的作用。所以我们在这个冬天甘蔗大量上市的季节，千万不要错过。我们可以多吃。甘蔗的吃法有很多，可以直接啃，可以煮水煮糖水，或者是用火烤着吃，也是非常的不错。甘蔗我们要把皮削干净，然后切成小块状，切好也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小块的生姜。生姜是个厨房常客，不仅是调味品，它还是一味重要的中药材。生姜中含有的姜纳素、姜酮等活性成分，赋予了它令人称赞的健康益处。生姜中的姜纳素是它主要的活性成分。科学研究也发现，
它具有强大的抗炎、抗氧化的特性，也是咳嗽的小帮手。长期以来，生姜被用于缓解咳嗽和感冒症状，原理在于姜纳素能够促进唾液分泌，缓解咽喉肿痛等症状，并且有很好的抗炎作用，有效地减轻喉咙炎症，缓解咳嗽症状。生姜不需要太多，切个5-6片就可以啦。接着把3种食材一起倒入锅中，接下来在碗里面加入适量的冰糖。中医理论认为，冰糖性平，味甘，归脾、肺经，能够补中益气，和胃润肺，对于中气不足、口干、咽干等症状，它可是个得力小助手哦。现代医学也证实，冰糖能够缓解因感冒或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，降低呼吸道不适，保护我们的呼吸道健康，还能达到止咳化痰，缓解咳嗽的症状。天气干燥、咳嗽上火、干咳等问题都能够直接缓解。适量的吃一些冰糖，就能够明显的缓解这些症状，提高免疫球蛋白功能，让呼吸道更加的顺畅。接下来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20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加入10克左右的枸杞，焖上2-3分钟左右就可以装入杯子里。枸杞它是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味甘入肺、肝、肾经，能够补伤脏，起到润肺生津、养肝明目、补肾益精的作用。枸杞虽然属于滋补类中药，但是因为药性比较平和和滋润，不偏热也不偏寒，所以与其他滋补类型的药物相比，枸杞是更适合所有人群的。我们在喝的时候，里面的汤渣都是可以吃的。这款汤非常的滋润、清甜好喝，建议大家在秋冬季节可以多做给家人喝，能够达到很好的滋润我们的肺部，清除肺部毒素和垃圾，预防感冒和咳嗽的症状。如果是喉咙干、痒、有痰、咳不出来，就可以多喝这款汤啦，能够达到非常好的滋养我们的肺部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